百度 APP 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肖战。娱乐不设防，轻松又疯狂，我们开始吧。感动。你觉得杰克和你本来跳度高吗？还行，还可以，没有那么高，但是也贴一点点吧，就是我没有他那么高冷。对，但是呢生活里面话也不多。好多网友说这个杰克是美强惨，你觉得他大概的一个占比是多少？美不美我不知道，强挺强的，惨了也不惨吧，都是他自己的选择，所以我不觉得惨。决定因素的话，还是说先从角色，然后剧本能不能打动我，以及我自己有没有信心去诠释出来，展现给观众。有没有特别想接下来就是挑战的角色？有啊，一直都有，一直都在说，就是迷人又可爱的反派。比如你想演白转黑，还是黑转白，还是彻底的百分百？转来转去的也挺有意思的。我还没想过这个问题呢，你给了我启发，谢谢。黑转白，白转黑，挺好啊。那你更偏向哪个？都行，只要我觉得人物比较鲜活，能够打动我，到时候看看吧。总结一下，石影是你演过最什么的角色？最清冷的角色。网友都说希望你和博尔可以锁死，也都在问下一次博尔演什么，在哪。想说只要有好的剧本，好的人物，我都可以。网友说石影是天气之子，如果肖战本人有这个技能的话，就什么事儿能让你铁树开花。比如说现在啊，大家很喜欢这个石影，很喜欢玉骨遥，就能让我开花。那怎么能让你变身小白兽呢？估计就是彩虹屁，有可能。那什么让你变？这个好像应该很难，我觉得我情绪太稳定了。你会去看作品的评论吗？不会去主动的看评论，但是会看一些影评，对，就是写的很有意思的我会看。有什么让你印象深刻的？确实有，哎，又要掏出我的手机了。就是这个网友他说了一句话，我觉得说的特别好，于尘世中见众生，于相处中见你我，于平淡中见无边爱意，细水长流，细腻自然。对，我觉得说得很好，然后也总结得非常的精准，这确实是我认为玉骨遥想要传递给大家的精神内核。这剧里朱颜那小嘴儿都发出来，然后就喜欢当面吹下彩虹，吃个彩虹屁。然后那你是不是比较喜欢这种直球的表达？哦，不太行，本人的话不太行。那你的评论区一般都是这种吗？也没有，我评论区也有很多，你看大家都笑了，我我评论区也有很多就是很有内涵的，很有哲学的，很有文艺气息的评论，好吧。那哪种是你就特别想回复的？就比如说刚刚如果那种他真的写的我跟我能够有共鸣的话，我愿意啊，如果是要回复的话。你的原生台词其实感染力又特别强嘛，然后遇到那种极致爆发的事情，你是怎么能够快速调整情绪呢？我觉得这个就要在现场跟所有工种配合，然后以及跟导演配合，跟对手演员配合，导演需要给演员营造一个很安全的一个氛围，然后把演员给带入到戏里面，然后我自己呢也会去做很多的准备工作，比如说把这个重场戏单拎出来，把它前后场给理顺了，到现场然后先去走戏，然后去感受一下现场的氛围，然后先走个几遍，把自己的情绪给调动起来。那你觉得哪个段剧情是你这部戏里演绎起来最难？可能是万劫地狱吧，就是那个受刑的那场戏。对，因为要被吊起来，对，然后吊起来的同时你还要去演你的那个状态是什么样子的。对，也不是难吧，我觉得是需要你在当下很集中，注意力特别的集中，才可以办到这个事情。对，一般怎么样可以快速出戏？其实就喘喘气儿吧，一秒也没有这么厉害，十秒吧。在少司命的时候，可能会把自己的声线跟自己的行动线放缓，让自己沉下来。还在演之前还有没有别的小窍？啊，有，
我记得是后面有一段失忆的戏是变回了那个世子大人，所以其实要转变为一个很活泼很轻快的这样的一个没有经历过这些苦难的世子，所以在当时又会把自己调动得比较活泼一点，单纯一点吧。我觉得都挺像我自己本人的状态的。我觉得人是一个复杂性的，有多面性的。对。一年和室友最久互动的那个场面，就是比方说现在出圈的那个场面，那你觉得十点多最久还是什么？变小白兽了吧，应该。当然有啊，我最久就是犯困。啊，不会不会不会，绝对不可能，就是犯困然后睡觉。是最又心懒的王者，那生活里你是一个什么样的？差不多吧，我觉得。那怎么能看来你是真生气？哎，我还真是很少生气，很少。Nice。 所以我生气的话，我相信一定能看出来。就是让你就是带走失忆和在那部戏的一个道具嘛，那你会选什么？玉骨吧，啊，玉骨，因为又小又方便携带，然后能力还那么强，不带它带谁呢？也可以复制很多个我吧。不会，其实我很开心，如果可以跟前辈去拍戏的话，因为可以去学习，真的可以学到很多东西。你希望网友像怎么就是那些不了解肖战的人安利？不用安利，我觉得就以作品说话吧。我觉得大家如果因为一个作品然后喜欢这个角色，然后喜欢这个演员，那说明我做到了。那如果我需要别人去强行安利我的话，我觉得那就是对于我来说我自己可能还没有做好。你觉得别人对你最大的误解是？好了，我要拿出我的小本子一条条说。没有，开玩笑。我觉得说误解的话那肯定很多了，但是不重要，我觉得做好自己吧。生活里在哪遇见肖战的可能性最大？因为很多时候都派你那去吃饭啊。那就餐馆呗。真香。那火锅店可能会几率会比较大一点。好好演好戏，然后做好自己手头上的工作，就这样。可以熬夜，但是还能看上去满满正能量的秘诀。秘诀就是别熬夜，少熬夜。熬夜真的很伤身体。那如果说不得不熬夜的话，可能我自己的方法就是早上会提前一个小时起来运动运动，消消肿，然后再喝喝咖啡。小白兽，我本人就算了吧，这太可怕了，小白兽吧。